自駕去100座城市，今天是北京站。那我身边这台呢，就是小鹏 Mona L03，15万级 SUV， 但是智驾硬件放了很多30万甚至50万级才有的东西，自研图灵芯片，1500 TOPS 的算力，还有第2代的 VLA 的大模型。说实话，以前这个价位能够做自研芯片的，以前是想都不敢想。我觉得好的科技不应该是少数人的特权，就应该像手机信号一样，人人用得上，人人用得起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在雁栖湖有城区，有园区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全程交给他，看看他路上的表现怎麼樣。走，路上聊。NGP 漫遊已開啟。我們現在先上了小路，這條路呢，我沒有提前設置導航，直接開了無導航 NGP 漫遊。這個功能呢，在同級別裡基本是看不到的。大部分車沒有導航呢，是啟動不了這個支架的。那它不用，它自己呢可以保持車道，可以自動減速，而且平順的通過。它這個方向修正的也很細膩，沒有來回的去擺動。它這個圖靈芯片加第2代的 VLA， 它的模型參考呢比行業水平平均高出了10倍以上。那這個數據呢聽起來是非常唬人的，但是落到實際體驗上，其實就一句話：看得遠，反應快，那決策也像真人。那這種級別能夠把小路做到絲滑不猶豫的，確實是不太多。我開過不少的車，有的支架在小路上是很慌的，它是方向盤來回的去修。那坐在車裡呢，就像坐船。但是這台車它的邏輯呢是很清晰的，能過呢它就穩穩的過，如果條件不夠呢，它就放慢去等，不硬來。那其實這種從容感是我衡量一套支架好不好的核心標準。科技的最高境界呢，不是炫技，而是能夠讓你忘記它的存在。我其實一直在想一個問題啊，那科技的進步到底給我們帶來了什麼？不是更快的速度，不是更炫的技能，是鬆弛感，是我們能夠在通勤路上聽一首歌，能夠開這個山路的時候看一眼窗外的湖，而不是全程緊繃的去盯着這個路面。那我這個底盤跟大家簡單講兩句，前麥弗遜後5連桿配 DCC 的智能可變阻尼減震器。那這套硬件呢，說實話放在30萬級的這個車裡邊是不稀奇的，但是15萬能夠給到，說明一件事情，這個供應鏈的成本壓下來了。這個國產車呢，開始把這個曾經高高在上的配置一個個往下放。它還有一個 AI 底盤，傳感器呢最遠能夠看到120米。能夠提前調整這個懸架。那剛才我過了幾個起伏路面，車身能夠收得住，沒有那種來回晃的感覺。它還有這個同級唯一的智能防暈車模式，起步仰頭呢降了86%，還有剎車點頭呢衝擊力降了72%。我一直覺得暈車這件事情呢被很多車企低估了，坐車暈車的人他其實不是少數，而且呢真的太痛苦了。我小的時候就是因為暈車害怕出遠門，那這個功能呢真的比多給你幾個氛圍燈顏色有意義太多了。那我們現在回到城區快速路了，它這個車速起來之後呢，最明顯的感受就是安靜。那這輛車標配呢是 RNC 的主動降噪，路噪呢最高能降10個分貝。那剛才我們快速路跑完，包括城區跑完，車裡面瞬間就安靜下來了。這個靜謐感呢，在這個價位呢，放在以前是不敢想象的。我一直覺得 NVH 是衡量一輛車高級的最誠實的指標。那動力呢，可以去靠這個電機作弊，內飾呢也可以用大屏去撐場面，但是安靜的話就真的只能靠堆料和調教了，這個是偷不了懶的。它這個快速路上的 NGP 變道判斷準，超車的動作是很乾脆的。第2代 VLA 的這個決策邏輯是寧願提前變道，也不臨到頭硬擠。那這種風格呢，我是比較認同的。安全冗餘呢，有的時候比效率呢更重要。NGP 漫遊已開啟。我們現在是開啟這個 NGP 漫遊找車位，這個功能呢，說實話挺實用的。比如說我們周末去商場的時候，那車很多的情況下，就不用煩躁的去找車位了。找到車位之後，它就可以自己停了。我們今天就來嘗試一下。
15萬级1500 TOPS 算力D2VLA 无导航漫游 AI 底盤，標配 RNC 主動降噪。那這些配置堆在一起呢，放在以前是很難想象這個價位能夠給得到的。那國產車這幾年最大的變化呢，不是堆料，而是把曾經高高在上的體驗呢，一點點拉到了我們普通人能夠夠得着的地方。自駕去100座城市，北京站收工。我是小鹿女，我們下期再見。